各位弟兄姐妹，大家早安！我们要进入撒母耳记第36天的共读。今天要请洪满区长来带领我们大家做开始的祷告。好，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感谢你，愿你的话语能够像清晨的甘露这样滋润我们的心。求你帮助我们在工作、家庭、侍奉中，也能坚守你的原则，不被世界的诱惑来牵引。也求你来引导我们的脚步，让我们用你的话为灯，照亮我们前面的道路，使我们整天都活在你的公义跟慈爱中。感谢你，让我们清晨就得着你的话语的滋养。愿我们今天的心思意念都蒙你喜悦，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祷告，阿们。阿们，谢谢。我们昨天从撒母耳记下的第3章看见扫罗家和大卫家的比较，扫罗的后代越来越衰落，大卫的越代越来越强盛。扫罗家看扫罗的儿子伊施波设，那看见亚尼尔将军，那也是这个扫罗的堂兄弟，在辖事弄权，甚至占了父亲扫罗的妃子，敢怒却不敢言。那因为那后来亚尼尔呢也恼羞成怒，投奔大卫。那但是却没有想到死在复仇者约押的手中，因为先前亚尼尔杀了约押的弟弟亚撒黑。那大卫重情重义，他也看重允诺。虽然亚尼尔虽然死了，但是大卫却得民心了，甚至大卫要求约押跟所有的百姓呢都要撕裂衣服来腰束麻布，那在亚尼尔面前来哀哭。那么今天继续要来看第4章，也是扫罗之子伊施波设被杀。那么请洪满区长带我们来读第4章的第1节到第3节。扫罗的儿子伊施波设听到亚尼尔在希伯伦被杀，就很害怕，所有以色列人民也都恐慌起来。伊施波设有2个军长，巴拿和利甲，他们是便雅悯之主比路人临门的儿子。比路是便雅悯的一个地区，原先在比路的人已经逃到基他因去，他们从那时候起一直寄居在基他因。那虽然在上一章亚尼尔的死让大卫更得着民心，那连亚尼尔也好，伊施波设也好，那大家都有预备心，就是大卫要做王哦。那但是呢，伊施波设他看起来仍然没有要放弃这个王的权利，所以当他听见连他的元帅亚尼尔都被杀的时候，就很害怕。那亚尼尔呢，也是伊施波设应该是叔叔或伯父。那所以以色列人民也恐慌害怕。那在这里接着提到伊施波设还有2个军长或是2个军官呢。那这2个军官呢，他并不是是属于以色列人便雅悯之族，但是这个支族呢是从比路人临门所生的。那比路呢，在这边也特别介绍，比路就是是在便雅悯一个地区啊。那因为住在比路的人，原来住在比路人逃到基他因，所以那比路人呢都住在基他因。那伊施波设是扫罗，那他4个儿子2个女儿当中的其中一个，那可能排在第2。那但是呢，在撒母耳记上最后一章上战场呢，却没有这伊施波设。伊施波设也叫做伊施拿或是伊施巴利。那他没有上战场，但是他却被亚尼尔扶佐起来，在扫罗、约拿单、麦基舒亚、亚比拿达都死了之后呢，扶佐他起来成为接续扫罗的王。那
而这个逃到这个基他因的比路人呢，有一些人继续留下来。那比路这个地方呢，其实离耶路撒冷也很近了。比路的意思是水井，那水井，所以在约书亚记可以看到比路呢是基遍人所住的城邦哦。好，那这个基遍人我们之前有提到，就是有跟约书亚立约进迦南地的时候，不要消灭他们。那他们从比路的也是基遍人的后代逃到基他因，好，那基他因就已经逃到非利士的地区啊。好，那基他因就是2个榨酒池。好，那比路人为什么逃到基他因，在这里并没有多写。好，但是我们读到撒母耳记下的21章，好，那还有就是从这个地理的位置来看呢，这个比路人逃到基他因，好，那可能跟扫罗的逼迫有关，所以在撒母耳记下的第21章讲到，在大卫的执政的当中有3年的饥荒，好，那当他求问知道是扫罗杀死基遍人有关了，好，所以这个基遍人可能就是在扫罗的时期被扫罗迫害，所以虽然都是在便雅悯地区但是呢却逃到了基他因，所以这比路人呢不是以色列人，好，那比路呢他们也因着逃跑，所以就有没有逃跑的就投靠以色列。好，那所以这有2个军官还仍然跟着扫罗的儿子伊施波设。好，那我们再请洪曼姐带我们来读第4节到第7节。扫罗的另一个后代是约拿单的儿子米非波设。扫罗和约拿单被杀的时候，他刚5岁。当他们的死讯从耶斯列传来，他的奶妈抱着他逃跑，在慌忙中，奶妈不小心把他跌在地上，从此他成为跛腿的。利甲和巴拿到伊施波设住的地方去，到达那里的时候，正是炎热的中午。伊施波设在睡午觉，守门的妇人因为塞麦子累了，竟打起瞌睡来。利甲跟巴拿溜了进去，他们进去以后，就把伊施波设的卧房，伊施波设就到伊施波设的卧房，伊施波设睡得正熟，他们把他杀了，然后割下他的头，走了1夜的路，经过约旦谷。好，那刚才交代的这些比路人，有2个军长，那一个叫做巴拿，巴拿的意思就是忧伤痛苦，那一个叫做利甲，那利甲的意思叫做骑师。好，那这名字不见得有代表什么在这个故事当中不见得代表什么意义啊，但是他们却做了一个重要的事情。扫罗的好不容易存留的后代已经越来越少，但是扫罗还有另外一个后代是约拿单的儿子，那约拿单应该是扫罗的长子，也是非常的勇敢，也是非常的正直，和大卫立约彼此要保存彼此的后代，那彼此要效忠于对方。那但是这个约拿单的儿子呢，另外的叫做米非波设。那米非波设的意思就是终结偶像，终结偶像。所以约拿单在为他的儿子取这个名字呢，也可以看出他就是非常的热心，绝对不拜偶像，甚至要把偶像都终结。好，那这个米示波设在历代志上也有名字叫做米利巴利，米利巴利，那都是跟这个偶像巴利一样，就是要终结巴利的意思。好，那米非波设是约拿单很小的儿子，好，但是因为在这个耶斯列平原和非利士人征战，那在这战役当中呢，约拿单战死沙场之后，好，那米非波设的奶妈就赶紧抱着这个米非波设逃跑。那这里也讲到，在逃跑的路上呢，不小心摔断了腿，以至于呢，这个米非波设他就成为瘸子啊。那米非波设在前面第3章已经有提过他的名字，第3章第7节，那就是讲到扫罗的妃子叫利斯巴。
利斯巴的爸爸是艾雅，好，利斯巴，好，这是米斯波设的妈妈。那在这个21章撒母耳记下的21章的第8节，好，就有提到利斯巴为扫罗生了2个儿子，好，亚摩利亚和米非波设。所以亚摩利亚和米非波设这个都是扫罗的儿子，好，那是透过妃子利斯巴所生的。所以在扫罗的这个儿子约拿单生的米非波设，好，那这个刚才提到，就是现在这个提到就是说他在这个时候是瘸腿所生的，好，但是呢，这个另外一个米非波设呢，好，却是这个扫罗的妃子利斯巴所生的，所以这个前面扫罗的儿子是伊斯波这个米非波设，所以跟伊斯波设，好，然后又扫罗的妾又生了米非波设和亚摩尼，好，所以这几个名字呢，好，会让我们读起来的时候呢，很容易混淆。好，那但是我们可以从这个图表呢，好来看出，那这个利甲和巴拿，那他们就前往伊斯波设好的地方去，好，那就是现在以色列的王，好，是由这个扫罗的元帅亚尼尔所辅佐起来的王。那这2个人呢，有可能是为了报这个在这个为了报仇，报扫罗好的仇，好，所以他们就去到了伊斯波设的睡觉的地方。好，那在这段经文当中提到这个伊斯波设睡午觉，那既然他是现任的王，但是他睡午觉守门的是一个妇人，那这守门的妇人呢，还在筛麦子，就是在睡午觉都在中午的时候，好，那中午的时候还要筛麦子哦，所以他很累，打瞌睡。好，那这几个词呢连起来会让我们联想到，伊斯波设虽然是以色列的王哦，但是呢，感觉他手下已经越来越没有人了，能够替他把风的、替他看守的是妇人，而这妇人呢，白天还要去工作，可能是这样。那所以以至于利甲和巴拿，好，那他们呢就非常容易的溜进去，好，那溜到这个伊斯波设的身边了，好，所以这2个比路人呢，虽然他们也是便雅悯投靠到便雅悯支派，但是他们可能为了要报畸变的仇，所以就进入了伊斯波设的房间，好，砍下他的头，甚至呢连夜的赶路，好，经过了约旦谷。所以从这个图跟这个地图呢，可以看到伊斯波设呢，好，应该还是继续在马哈念。好，那他的父亲好，扫罗还有伊斯波设的兄弟们，好，战死在沙场。好，那被亚尼尔在马哈念好辅佐为王，但是大卫呢，却从非利士来到了希伯伦，成为希伯伦的王。好，那这个比路人呢，比路在这个中间的地方，那他们就穿过约旦河，好，去到了马哈念。那从马哈念呢，砍下了伊斯波设的头，那连夜呢赶路，好，来把伊斯波设的头带到大卫的面前了。好，那最后再请洪曼姐带我们来读第8节到12节。他们带着首级到希伯伦见大卫王，对他说：“这是你的仇敌扫罗的儿子伊斯波设的头。扫罗一直想杀陛下，今天上主在扫罗和他后代身上为陛下报了仇。”大卫回答他们：“我指着那救我脱离一切危险的永生上主发誓，在喜格拉向我报扫罗死讯的人以为他带来了喜讯，我抓住他，把他杀了。这就是我给他报信者的仇报。何况你们罪大恶极的人，你们趁着无辜的人熟睡，竟在他自己的家里把他杀死。现在我要因你们谋杀了他而报复你们，从地上除灭你们。于是大卫命令左右侍从把利甲和巴拿杀了，并砍断他们的手脚，把尸体挂在希伯伦的池旁，然后把伊斯波设的头
葬在希伯伦，在亚尼尔的坟墓里。好，谢谢。那所以这两个比路人好带着伊斯波设好也是现任以色列的王的头好来到了希伯伦来见了大卫。那对大卫说，这就是你仇敌扫罗的儿子伊施波设的头啊。那他们也知道扫罗呢一直想要杀王、杀大卫、杀陛下。今天上主在扫罗和他的后代身上为陛下报了仇。那所以这两个人所作所为呢，那都是从外界的了解，要是外人来看呢，都看是扫罗一直在虐杀大卫，追杀大卫，不让他有路可走。那这样按照世人的想法，当一直被追杀，一直被追赶，那甚至一直被取命索命的时候呢，应该是看到仇敌遭报呢，应该是大快人心，非常的开心。那这两个军官想说这样会让大卫开心，但是大卫呢看到伊施波设的头呢，那并没有为此开心，他反而呢回过头来对这两个军官说，我指着救我的脱离一切危险的上主发誓，在喜格拉向我报扫罗死讯的那个人，那这是在第1章那就是一个亚玛力的青年，那他可能是用欺骗的方式说他杀了扫罗，想要来大卫的面前来领赏，但是最后呢被大卫立刻叫人处死所以他的血就流在自己的头上，原因是因为他杀了耶和华的受膏者。那但是呢现在伊施波设被这两个军官杀了，那所以大卫呢也说你们这个没有听到这个消息，以至于呢所以你们甚至是罪大恶极，趁着无辜的人熟睡那无辜的人呢是大卫对这个伊施波设的形容，但是大卫并没有用耶和华的受膏者，所以在这里有个差别，就是扫罗是上帝所膏，借着撒母耳所膏，但是大卫知道上帝并没有去膏伊施波设，这只是扫罗的后代，扫罗的儿子，但是他认为伊施波设是无辜的，所以大卫也没有因此就同意别人可以来杀扫罗的后代所以而且甚至大卫还知道细节，就是趁着无辜的人睡午觉熟睡，在他家中把他杀死。所以大卫马上就宣判，因为这两个比路人的谋杀，所以大卫要除灭他们。所以大卫呢就命令左右侍从现在大卫的权势越来越大，他的王位越来越稳固。那本来在他跟着他身边的都是一些流氓无赖，是一些躲债，是一些有忧郁症各样的人。但是呢，现在大卫他的这个越来有自己的这个王朝，那就把这个利甲和巴拿杀了，甚至不止杀了他们，这里还记载说他们的手脚被砍断，尸体被挂在希伯伦的池旁。把伊施波设的头呢葬在希伯伦，在亚尼尔的坟墓。所以伊施波设是扫罗的后代，是便雅悯人。亚尼尔呢是扫罗的堂兄弟，也是便雅悯人。但是呢这两个便雅悯人呢他们都被大卫安葬在希伯伦那在亚尼尔的坟墓当中。那希伯伦我们之前有介绍，那就是在耶路撒冷跟别是巴的中间，比耶路撒冷再下来伯利恒是大卫的故乡，再往下希伯伦，那大概海拔900多公尺。那这也是一个很早就有人居住，历史将近5000年以上的古城。那在希伯伦就是有很多的水泉和水井，所以水源充沛所以希伯伦最重要就是它的这个水池，有跟它的水井那所以这也是一个交通要道，那也是一个军事和宗教的重地那也是大卫他做犹大王希伯伦的地方。所以到目前为止呢，大卫
都一直以希伯伦，就是在他的故乡伯利恒的在南边这个地方成为他的首都啊。好，但是呢，后来呢，伊突买人，好，那也曾经用希伯伦做他们的首都啊，所以这两个好比路人好，那他们带着伊施波设的头呢，好，通通都死在这个希伯伦大卫的手中。那接着这段经文让我们看见呢，扫罗王的儿子伊施波设听到元帅押尼珥的死讯呢，非常的惊慌，手就发软，甚至整个以色列呢群龙无首，伊施波设也没有办法在那个时间第一时间就出来领导，就没有办法出来带领百姓，无计可施。那扫罗还有一个幼孙呢，就是约拿单的儿子，叫米非波设。好，那这米非波设的意思就是要终结偶像。那虽然他逃过这个非利士人的战役啊，好，没有跟他的爸爸跟他的阿公一样，好，死在战场上，但是却在逃难当中呢摔成残废。那这个残废呢，在当时成为一个王的条件，就是王就是要带领出去打仗，就是要带领出去杀敌。但是这个米非波设呢，终身残废，就代表他无法打仗，也代表他没有办法继承王位啊。所以前面撒母耳记下的前面几章，就是让我们看见扫罗家日渐衰弱，连他的后代呢，要么就被杀，当天就被杀，后来被陷害被杀，或是可以继承的人呢，那也瘸腿。所以就是让我们看见扫罗的家族的当中呢，可以继承王位的人越来越少。那比路兄弟呢，虽然他们都投靠便雅悯支派，但是他们一心想要得奖赏，或是一心想要复仇。好，那这复仇是比较有可能。好，当他们复仇杀了扫罗的儿子，报了扫罗的仇，但是把提着伊施波设的头呢，大老远来见大卫呢，没有想到没有得赏，自己呢也被大卫来处死，甚至断手断脚，还把他们的尸首呢，没有手没有脚的尸首挂在希伯伦的水池旁啊，那就是在这边来示众，就是要所有的大卫要这些人知道，若这些人为什么死得这么惨，因为他们杀了无辜的人，而那亚玛力人是杀了上帝的受膏者。所以也让我们看见大卫心中的一把尺，对于公义是非的标准，真的是当时如果没有好好来认识神，好好来认识大卫他的祷告，或是他所读的诗篇，大卫也曾经写诗啊，约拿单、扫罗死了，大卫都写诗，然后叫犹大百姓要唱。唱的时候呢，才能够唱出明白大卫的心了。所以不能理解的时候呢，即便他们用人的眼光标准想要讨大卫的欢心，结果呢，这样的举动呢，却造成自己的丧命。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上帝，我们向你献上祷告在世人所追求的公义，但是和上帝的仆人所要追求的公义是截然不同。求主让我们身为上帝的儿女，也成为神的仆人，也让我们能够明白应当要如何行公义，要如何的好怜悯，也要如何的存谦卑的心来与神同行。特别在仇敌的面前我们不是要为自己来伸冤，也不是要为自己来争取，而是要听凭主怒。在仇敌的面前，上帝要为我们摆设宴席，让我们知道上帝你所要带领，以及上帝你的作为愿上帝你也教导我们，帮助我们，让我们都能够行走在上帝的心意当中。我们也为今天有领袖高峰会，晚上有秀娟师母的信徒讲座，要讲到我们的人格测验、性向分析，也帮助我们在服事上也能够更加的认识自己。我们这样子祷告祈求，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谢谢红满姐，谢谢大家，大家平安。谢谢牧师，谢谢牧师，谢谢牧师，平安，谢谢，谢谢牧师，谢谢。